那大家还有关注到2026嘛，对不对？地方首长选举，那尤其讲到了蒋万安，那当然现在很多人就是，尤其像在野在攻他的部分，也完全是看准了2026的部分。台北市长啊，这个首都市长，那传出了，主要是因为在今天我们看到赖清德首批的人事布局，林佳龙一直都不在位上，没有他的位置，所以他心心念念的台北市长选战有没有可能最后由他出马？好，可能性会不会增高？好，但是呢，徐小欣今天就认为赖清德偏好小圈圈决策，他的决策圈从来没有林佳龙和郑文灿这个两人，从一开始就不在内阁核心清单中，安排让他们去选双北市艰困选区，也算对派系有交代。尤其是林佳龙，也可以选他心心念念的台北市了，很好啊，欢迎他来选。蒋万安应该会笑出来吧，委员？我同意徐小欣的判断啊。蒋万安现在走的是一个真正的维稳，并不是卓龙滩的维稳。嗯，蒋万安他是什么事情都尽量四平八稳。比如说刚才这个有关于台资光的事情，我同意他们两个的判断。最后雷声大雨点小啊，因为现实问题是什么？台资光这个系统是谁要出来的？其实不是郝龙斌哦，是所有的里长哦，把郝龙斌骂得臭头，又再弄出来的案子啊。啊，那郝龙斌说好，那我就开放招标嘛，哦，那台资光得标嘛，25年嘛，啊，这也是正常。为什么？你叫人家布那个线哦，你一般来讲哦 ，cable 电视台的布的线哦，很容易有收入啊，至少都要10几年啦、啊，何况这个收入是一种公务的收入的哈、哦，不可能掉得太高嘛，不像说那个第四台啊，动不动就涨价，很困难嘛，而且。你以为哈那些里长好应付啊？就台北市400-500个里长超难搞的，我跟你讲，有的里长真的很龟毛、很认真，他整天盯着你这个台资光这里有没有坏到没有坏啊？这跟一般第四台不太一样，所以布了线以后，接下来要议价。嗯，那议价的时候，柯文哲议价的嘛。嗯，那你说这时为什么柯文哲跳出来想要甩给这个蒋万安？因为他被民进党的骂了嘛。对，说他好像扯在里面去嘛。对，他赶快说。即使把事情讲清楚就好，不要再把它变成个战场，丢给蒋万安，就发现丢不成，自己就是跑掉了，这样反而不好。那我觉得说好，你是不是为了浮选黄珊珊啊，再来打蒋万安的？根本打不到蒋万安，为什么？闽南有一句话，抓头不怪名，抓尾不怪形，就是契约的指头没有写我的名字，契约的尾巴也没有签我的姓，那跟蒋万安什么关系啊？那蒋万安现在当然就是。干脆就法律问题就法律嘛，那我就发解约，按你来告我。那这个约没有这个解除的时候，你这个市议会就一直骂他也没有嘛。我已经发函解除了，是在打官司啊。那不然请各位议员大人们跑去跟法院讲啊。这是蒋万很聪明的一招，他知不知道这个官司打不赢？他知道。哎，他知不知道这个官司拖很久？他也知道。嗯，你说法官怎么看这个问题啊？我跟刚才讲，法官第一个直觉一定判断是说。到底这个价钱有没有符合公定市价？嗯，哎、欸，还真的符合公定市价。嗯，你两枚多少钱？你调开成三枚，那你两枚变三枚，价钱不涨。三枚有三枚的价钱合行情，两枚有两枚也合行情。那价钱比较高，你可以说他因此蒋万安多付5-6千万吗？或者柯文哲说多付5-6千万？拜托，你开那125的野狼跟开重型机车怎么是一样的价钱嘛？台北市的市民没那么笨呐、啊。那现在惹出来了，我知道蒋万安现在一个头个大，很多里长说：“哎、欸，齐定嘛，齐定嘛，为什么我这个里是两妹？为什么？韩冰的里是三妹，黄耀明的里也三妹，你控啊，我去，哇，这是麻烦的。”我跟你讲，所以台资光哦，歪打正着，他本来就不想搞两妹，一两妹一个系统，三妹一个系统，那成本跟管理说很麻烦嘛，对不对？现在的里长们全面反弹，你矿化税还没有、啊？所以通通会改成三枚，也就等于是帮谁解决问题啊？帮蒋万安解决问题。你说蒋万安敢去把他从两枚变三枚吗、欸？不敢嘛。那今天同样的问题来了，陈聪文就是主张把两枚变三枚，有没有什么不对？没有不对啊。他唯一的被质疑就是说，你那个收厂商的政治现金合不合法？有没有对价关系？可是有没有对价关系？还没有图利他的没有哎、欸？为什么？你买那三枚是所有的里长通的，不能把里长找来？有哪个里长讲说？我不要三妹，我硬要两妹，他不被他的选民给骂死了，所以没有人会敢的、啊。所以这个从头到尾就是很奇怪的一个案子。那我是觉得政治人物不要一下子被对手一骂就赶快甩锅给别人，
一甩甩臭了会更惨啊，跟蒋万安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就蒋万安我就处理得很平稳啊，反正你讲什么我不理你嘛，啊，就契约拿起来看，那你说这个契约有问题送到法院啊，这 我解除契约你来告啊，上面签的是柯文哲，跟他也无关啊， 对不对啊，他可以解约解不成也不是他的事啊，所以我觉得蒋万安这个做法是超聪明的。好，那波基，这个林佳龙这一次有没有可能如愿以偿，真的选到他想要选的台北市长？都很难说，很难说，现在都还很难说啦。但是，以林佳龙跟郑文灿这两个人的能量，如果他们没有入阁的话，确实就是那个叫做某种程度用棒球术语就叫进牛棚啦。哦，到牛棚暖身哦，随时有机会的时候就把你叫上去。但是叫上去不见得是选举哦，搞不好你要知道，现在叫菜龟赖水，我们讲国安团叫菜龟赖水。但是如果这些菜龟们，哦，不争气，让赖清德很生气，哦，那可能牛棚的救援投手就要上来了。哦，哎，所以那些什么国安团体，你不要以为这个美国人可以畅行无阻，搞不好赖清德觉得，哎，欸，我不想当美国人的棋子哦，啊，他我们台湾就是温台湾独立万岁哦。他如果今天等到美国明年那个大选都抵定之后，他想要走自己的路的时候，搞不好国安团体就换人了。嗯，赖清德位置坐稳了，他可能就会做相关的布局，那这些人就会变成他的这个棋子哦。所以我说都不要小看赖清德这个人的布局哦。现在的 AI 内阁最怕变成 BI 内阁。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，能产生 GABA、色氨酸等助眠因子，难怪吃了更快入睡，也睡得更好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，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，对季节敏感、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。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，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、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K、 维生素 C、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，无塑化剂，无重金属，无人工添加物，无410项农药，无香料调味剂，无防腐剂，无色素，七大保证，七大认证，觉得好安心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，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